我父皇从5年前开始，好像变了个人。小时候，他要求我食不言寝不语，汤匙不能发出响声，咀嚼不能张开嘴巴。彼时，我不小心打了个嗝，涨红了脸，低着头，等着他指正。他果然看见了，骂的内容却是：你能不能大口吃饭？我傻了，他给我夹了一只鸡腿，边嚼边说：饭要大口吃才香，吃个饭搞那么紧张，干嘛消化不良？我半信半疑的吃了一大口饭，他满意的眯起眼睛。对了，等会儿爹带你去看戏。他不爱听我喊父皇，总是自称爹爹，因为他喜欢被人叫爹。我唯唯诺诺的点头。是每当佳节或盛大的节日的时候，空中就会唱戏。我从小看到大，其实回回都看到打瞌睡，但父皇带我看的戏不一样。他给我看《鹊桥仙》，讲的是牛郎和织女的故事。看完他问我，你感受到了什么？我思索住说，感受到了他们坚贞的爱情。错。他高深莫测地摇了摇头，你应该感受到牛郎偷看仙女洗澡并偷她衣服的操作太恶心。我和我身边的宫女们都露出了一种恍然的表情。父皇摸摸我的头，乖宝，你是虐文女主，记住，心中无男人潇洒过，男人都是坑，玩玩，别当真。我目瞪口呆，宫女们拿出了纸笔记下来16岁生辰那夜，我的床榻上出现了一个男人，他穿着夜行衣，身上血腥味浓重。我正要大叫，他捂住了我的嘴，别出声，我不是坏人。我知道他是谁，北国的太子拓跋敬是来盗取我朝不防盗的，他想利用我的同情心，以安慰的身份留下养伤，一边骗取我的感情，一边另寻时机盗窃。我父皇说过，他表面上是个忠犬，实际上是个白眼狼。我点点头表示配合。他松开手，我喊来人，那着火了。他还想捂住我的嘴，来不及了。父皇安排的御林军冲进来，将他团团包围。穿着寝衣的父皇打着哈欠走过来，打量了拓跋敬一番，吹了声口哨。宽肩窄腰，翘臀长腿，长成这样，偷什么不防盗啊？来偷朕的心吧！拓跋敬羞愤交加，拿匕首抵在我的脖子上，给我1辆快马，否则我杀了他！我靠，你小子！父皇撩起衣袖，亮出胳膊，欺负弱小，算什么男人？拓跋敬的脸更红了。少废话！他俩大眼瞪小眼瞪了片刻。拓跋敬问：你为什么不说话？父皇，不是你让我少废话的吗？拓跋敬：父皇，你现在有没有觉得浑身乏力？父皇。父皇伸出3根手指，3、2、1。拓跋敬应声倒地。熏香里有迷药，在场所有人都服用过解药，父皇防的就是这一手。我忍不住跳下床，扑向父皇，猛地想起，他从不喜欢同人亲热。堪堪停下，没想到下一秒父皇把我捞进怀里，他拍着我的背，温柔地说：呼噜呼噜，毛下不着。刚才被匕首抵住脖子的时候，我都没哭，此刻我却蓦然红了眼眶。父皇没有杀拓跋敬，说留着他还有用，就先让我养着玩。我困惑地问：爹爹，您不是让我离男人远一点吗？他放下奏折，对我宠溺一笑：傻丫头，让你心里没男人，不是让你身边没男人。宫女们低头肃立，拓跋敬仍旧成了我的暗卫，每月利银3两，他很是嫌少。父皇很是不屑地看着他，聘用你这种有案底的，包吃包住已经够好了，你还想要5险1金？拓跋敬没听懂，但他大为受辱。其实我在宫中的日子安逸，做我的暗卫完全是闲职，平时里的事情无非就是替我捞捞绣球，提提裙摆这种轻巧的事。他熬不住了，主动提出带我溜出宫玩。溜是不可能的，我直接跟父皇说了。父皇点点头，去玩可以，亥时之前必须回家。然后他又拨了2队暗卫跟着我。拓跋敬带我放河灯，我闭着眼睛许愿，希望父皇福寿绵延，希望我朝子民安居乐业。我想把河灯推远一些。身后谁突然挤了我一下，河岸边的青苔很滑，我一个趔趄滑进了河里。拓跋敬立刻跟着跳了下来，他用手揽住我的腰，将我往河岸带。水光反射在他那张冷峻的脸上，他的声音却温柔：公主别怕，我不会让你有事的。河水很凉，我火有点大，我直接甩了他一巴掌。他刚刚挤我干嘛？他一下懵了。不是我，我逻辑清晰的鄙夷。刚刚岸边就我们2个人，不是你挤我是谁？挤我，自导自演英雄救美，好拙劣的手段。拓跋敬语塞，松开我，你这样我怎么游？我推开他往岸边自由泳而去。如果父皇在，他将对我这深得他真传的优美泳姿竖起一个大拇指。
当拓跋敬意识到作假对我来说没用之后，他开始走心了。他修剪了庭院中太过茂密的树，避免刺客藏匿。桌角、凳角都包上了软布，免得我磕到。甚至亲自打磨了十字路，免得我崴脚。他体贴地说：“我不想你受到一丝一毫的损伤。”我笑着点点头：“做得不错。”他扬起嘴角。我补充道：“但这不是你作为暗卫应该做的吗？”第二天，他采了一束带着晨露的芍药放在我枕边，我一睁眼就可以看到他微红着脸。鲜花赠美人，我忍了又忍，还是默忍住，翻了个白眼：“谁让你随地大小便的？你有没有素质？”拓跋京愣住了，拓跋精灵乱了。拓跋京扭曲地爬出门。第三天，他失落，但还是认真地在小厨房忙碌了一上午。因为他听说我喜欢吃马蹄糕，于是亲手给我做。最后，他几乎炸了厨房，把一叠几何形状的东西送到我面前，然后睁着一双星星眼，充满期待地看着我尝尝。我看了看他被烫红的手，又看了看那鸡坨散发热气的东西，做足了心理建设，拈起一坨咬了一口，伸着脖子艰难地咽下。他眨着眼睛：“怎么样？好吃吗？”看着他一副我做得很用心且很辛苦，就算不好吃也要违心地夸我的死样，我对他说：“兄弟，你想杀我就直说。”拓跋敬不信邪，他直接吞了一整块，半天咽不下去。拓跋敬哦了一声，拓跋敬自闭了。他觉得他这辈子是追不到女孩子了。他颓唐，他无奈，他发泄，他疯狂地练舞，把剑舞得呼呼作响。我去看他的时候，他正擦汗，露出了漂亮的腹肌，比我父皇带我去小关馆看过的都漂亮。我问他：“你的剑真漂亮，可以摸摸吗？”他点点头，然后我摸上了他的腹肌，边摸边叹息：“你早这么做，不就莫那么多事了？”我父皇说过，男人的深情可以装，但腹肌装不了。拓跋敬红着脸站在原地。我问他为什么要讨好我，他说他也不知道，只是莫名想要我信任他，喜欢他。我问他，如果我喜欢上了你，你还会想去偷不防图吗？他抿唇不答。我知道他会，因为他的设定就是这样。他明明可以只搞事业，但他非要在搞事业的同时虐一下我，因为我是虐文女主，我为他的死活来回奔波，但在涉及自身利益的时候，他会弃我而去。如果我还是从前那个活在严父阴影下的怯懦的小公主，我会感激他对我的好，因为从未有人对我那么好过。但现在，我父皇给予我世间所有美好的爱。父皇说过，最珍贵的爱是把你置于一切之上。唉，但愿陛下付出的爱不是。拓跋敬走了，走的时候还顺走了布防图。北国很快杀过来，他们扬言3天内拿下我朝3座城池，很快又被皇上的屁滚尿流打回了北国城池，外加每年更多的朝贡。因许诺黄图是假，嫁妆全许陷阱，看得出北国使臣很不想提，但还是小心翼翼地提了。我们太子想问，或许公主大意愿意同北国和亲。父皇直接掀翻了桌子，笑容和善地告诉他想多了，将这女儿绝不远嫁。庆功宴上，父皇同我用北国进贡的葡萄酿干杯，他冲我眨眨眼，恭喜朕的小公主首战告捷。我腼腆一笑，都是父皇教的。好，他说的首战指的是第一个男人。很快，第二个男人出现了，春日宴。我坐在高台上，腰间的簪子怕被风卷走，一个身形颀长的俊美男子捡起来递还给我。鬓插冠花，双眸狭长，笑若春风，心怀状元。裴官参见公主殿下。裴官10年寒窗，一朝重磅，握着病老的母亲，清贫的家和一身破碎感的他。父皇总结，一心想要倒插门的绿茶男。裴官的攻势很猛烈，我总能在各种地方偶遇他，长桥上、花丛间、画廊边。他一般是在吟诗作赋，然后装作刚看见我的样子，桃花眼微微一亮，行云流水的向我款款行礼，公主金安。然后注视着我离开的背影，深情而克制，存在感刷的差不多后，他开始加码，假装不小心从衣袖里掉出一卷画像，画的正是我。他微红着脸，匆忙把画收起来，腼腆地说：“在下画技粗陋，让公主见笑了。”我诚恳道：“既然画技粗陋，下次就别画了。”他哽住，转身要走。他急忙喊住我，双眼泛起水雾：“公主是不是不喜欢我？”我反问他：“难道你喜欢我？”他长红了耳尖，没有否认。我继续问：“你喜欢我什么？你了解我吗？知道我喜欢晴天还是雨天吗？知道我吃香菜还是葱吗？知道我喜欢男人还是女人吗？知道我的理想和抱负吗？”他语塞。我淡淡一笑：“什么都不知道，就说喜欢我，你的喜欢还挺不值钱的。”我拂袖而去。他大受打击地站在原地，看起来快要碎了，但他莫那么容易碎。过了3天，我又在望仙亭中偶遇他，他抱着一个竹边筐，笑容柔和：“公主金安。”我点点头，正要走，他忽地道：“公主喜欢冬日里的晴天，喜欢夏日里的雨天，
葱和香菜都吃，但喜欢葱多过香菜。公主喜欢男人，尤其喜欢有腹肌的男人，希望海晏和亲，愿为百姓谋福祉。我转过身，正是他。他打开怀里的筐盖，里面冒出一颗毛茸茸的小狗头。裴官微笑着，公主喜欢毛茸茸的东西，尤其喜欢小狗。他记住了我那天随口胡扯的问题，并找来了精准的答案，甚至主动做了附加题。我抱起小狗，爱不释手。他在一旁看着我，眼神足以融化冰凌。在下新月，公主只想让公主开心。我抬头看向他，他的眼里倒映着我的面容，目光潋滟，期待着我的回应。我开口就是绝杀，你对你那去世了的表妹也是这么好吗？他霎时怔住。裴官曾有个青梅竹马的远房表妹，他们感情深厚，到了谈婚论嫁的地步。表妹知不供他科考，他许诺，便以10里红妆娶她进门。甚惜表妹在寒冬得病死了，从此她成了裴官永远的白月光。裴官不是新月，而是我新月他的脸，因为我和表妹有7分相似。裴官仓皇解释，我承认公主却时常叫我想起她，但斯人已逝，我此刻只想珍惜眼前人。我是珍惜新月公主，不是因为别的，我贪熟。那你就更渣了。他尸骨未寒，你就移情别恋，京剧变脸都没你变心快。父皇说，替身梗是最恶心的梗之一，因为这个男人同时玷污了2份感情，恶心了2个女人。裴官哑口无言，眼眶又红了。我盯着他看，裴官薄唇微颤，声线发抖。公主还有什么要骂的吗？那倒没有。我说，我是想等你哭出来。父皇说，世间美景比不过男人落泪。我想看看裴官嘴一瘪，生气哭了。裴官好几天都没再出现，我也没工夫关心他的死活。我最近整天都泡在丝农局里研究北国进贡的小麦。父皇说，这玩意在我们这很难生长，但是要能种好，可以大大避免饥荒。我干脆直接卷铺盖扎在了丝农局。某夜熬到很晚，裴官抱着他的铺盖出现了。我从一堆古迹里抬起头，有事吗？公主金安。裴官笑容的体，我是来应谋的，我考入了丝农局。我兄弟，你丝农局在6局中排名最末。5年前，父皇才开始重视农事，但刻板印象已然根深蒂固。在丝农局，当官会被戏称为香饽饽。裴官一个状元，本有更好的官位等着他，他却非要来这里。裴官把铺盖铺开，笑得董氏公主不必觉得有任何压力。微臣来此处并非完全为了公主，更是为了天下百姓。我面露不忍，欲言又止。裴官用白皙骨感的手抓着被褥，指线泛红。当然，私心里微臣也希望能替公主分担辛苦，好让公主看到微臣的真心。我试图解释。公主。裴官抬头看着我胸前的领口微敞，一半锁骨精致深邃，他的眼眸泛着水光。微臣已然看清自己的内心，微臣心悦你，只是因为你是你，并非因为旁人。我想说，我艰难地指出你铺盖下面有鸡粪，或许是因为照顾病弱的母亲惯了。裴官很会照顾人。我咸鱼膳房送来的早膳油腻，他会在天微微亮的时候起来做莲子羹，配桂花糕摆在我桌前。我松土的时候磨得手疼，他一个男人居然给我织了一双手套，大小正好。我偶然咳嗽一声，他便找来鱼腥草煮汤给我喝，还在里面放了糖。最后我莫伤风，他倒是真受了风寒，咳嗽的时候眼圈和鼻尖都泛着粉红，破碎感拉满。想起父皇说过，同情男人倒霉3辈子。我屁滚尿流的去找父皇，我说他给我做早膳了。父皇头也不抬，宫里的御厨是该换了，你想要越剧戏服还是淮南细软都行。我说他给我织手套了。父皇瞥了一眼我的手套，是宫里的绣娘不够优秀，还是朕给的绸缎不够好，你非要带3无产品？刀也没有。我说他还给我煮鱼腥草汤，自己反而着凉了。父皇郑重其事地放下奏折，看着我，乖宝，体虚的男人要不得，到时候不好用，懂不懂？我不懂。父皇轻描淡写道，他自请去丝农局，是因为知道那是农务将来的丝农局的地位只会越来越高。不是，或不完全是因为你。一个男人会一个人，他有缺点，也势必有他的优点。他用指关节敲了敲桌案，做朋友，你可以只看他的优点，但做伴侣，你得看他的最低点。我清醒了，他有他的好，但不能因为他一时的好，忘了他干过的好事，否则必成奇果。只是我忍不住有点失落，失落于那些人对我的好都是有目的的，不是真心觉得我好。父皇招招手，我凑过去，他给了我满满一袋金叶子，淡淡的说，男人或许会让你输，但钱永远不会，男人不能让你一直开心，但钱可以拿去撒着玩。我顿时不失落了，失落他娘的蛋。我想和裴官保持严格的同事关系，但裴官想跟我暧昧，于是我在他面前抠脚。他夸夸哇哇，公主可爱的脚。我在他面前踢呀踢，他夸我，哇，公主好注重个人卫生。
就在我考虑要不要在他面前吃鸡粪的时候，我的研究出现了巨大的进展，我把一丛小麦养活了。我一时得意忘形，指着隔壁一丛蔫头巴脑的小麦，哈哈大笑，哈哈，这谁的呀？种成这样。所有同事看向裴官，裴官的脸黢黑，他的自尊心大受挫败，再也不想理我了。我把种植技术整理成册，父皇大手一挥，给我附加了务农官的身份。跳舞3品比裴官还高，1品裴官更受打击，陷了我都绕道走。果然想打击一个人，就得从他最在意的地方下手。摆脱了男人，还升了官，我直接去宫外酒楼找美人姐姐喝酒跳舞。正当我喝得醉醺醺的时候，怀里美人姐姐的手感忽然变硬了，我敲了敲，梆梆作响。我抬起迷蒙的眼睛，看见一张嚣张霸道的脸，对方扯了扯嘴角，冷冽而玩味。陈离，我不在的这几年，你玩得挺花呀。完蛋，是顾昭，那小子。我和顾昭不算是青梅竹马，应该算没疯吧。小时候的我是个内向文静的小女生，脾气好，素质佳，导致总有小脑斧的人捉弄我。我去找父皇告状，当时的父皇说，为什么他们只欺负你？你欺负别人，这只能说明你没用。于是我只能默默忍受，直到顾昭进宫，半截小狮子扯我辫子，抢我糖糕。顾昭直接把他的辫子剪掉，把糖糕塞进他的屁股里。小狮子捂着屁股哇哇大哭着跑走。我满眼崇拜地看着顾昭，然后顾昭把我的2条辫子打了个死结，吞了我最后一块糖糕，捏着我的脸蛋，极度嚣张地说，女人，你记住，只有我能欺负你。我无语是我的母语。他跟他爹戍边5年，如今他父子俩高高兴兴的凯旋，我跟我爹就不大高兴。父皇晚膳都少吃了1碗，惆怅地说，这个男人才是最棘手的。嚼姐嚼霸道，颠弓搅旋沾点并交。顾昭要的不仅是我，还有皇位。将来他会把我囚禁在凤仪宫，夜夜折磨，还要披着龙袍，在我父皇的坟头蹦野迪。我当机立断，我建议明日以他左脚迈进大殿为由，做掉他。父皇摇摇头，太草率了。要不以他口臭，污染空气为由？我举一反三，以他讨厌吃豆腐脑为由吧。父皇以他肺活量大，排放2氧化碳过多为由。我俩商议半天，推翻了无数条罪状，最终得出一条方法论。父皇负责瓦解顾氏势力，我负责拖住顾昭。父皇同情且感动地拍拍我的肩膀，乖宝，你承受的太多了。其实当时我觉得还好，经历过前2个晦气东西，我也积累了一定的心理承受能力。但当顾昭光着上身把我壁咚在柱子上，用鼻孔霸道地盯着我说，承认吧，女人，你为我倾倒的那一刻，我又一次超越了人类忍耐力的极限。顾昭喜欢娇妻，我每天化唇欲妆，每天打奶嗝，对着红烧兔头掉眼泪，怎么可以吃兔兔？顾昭一走，我指着兔头对婢女说，炫我嘴里。顾昭带我泛舟荷塘上，我穿着小粉裙给他唱歌。我像条鱼，而你的荷塘只为和你守候。那皎白月光顾昭，那双凌厉的眼眸多了几分深沉。他取来大肠裹住我，霸道地说，本侯不允许别人看到你的肌肤。我在心里开骂，30多摄氏度的天，你给我裹成粽子，是要把我热死，好继承我的遗产吗？我的眼泪说来就来，背过身，不理他。他有几分困惑，李儿，你哭什么？我无比委屈，你还是不够爱我。他莫名其妙，何出此言？我抽噎着说，若你足够爱我，你就会在乎我的感受，尊重我的自主意愿，而非把我当做自己的所有物，企图主宰我的一切。他皱眉握住我的双肩，你就是我的，你每一寸肌肤，每一根发丝都是我的。我说，我是我自己的，不是任何人的。我看着他的眼睛说，你这不是爱，是占有。如果你爱我，你该明白，我就是我，是颜色不一样的烟火，你不该干涉我的自由，你只需要支持我，这样我才会更爱你。顾昭的眉头微松，这样你会更爱我。我温柔地看着他，是的。开什么玩笑？电工是不是觉得脑子痒痒了，要长智慧了？顾昭猛地揽住我的腰，往身前一带。我愣住，兄弟。顾昭垂眸，掌心熨烫着我的腰身，女人真他妈麻烦，老子直接要了你，你爱我多少又有什么关系？你的心若是在别人身上，我就把它挖出来，切成片吃掉，这样你的人和你的心左右都和我融为一体了。他说完就要低头吻下来，我一巴掌击飞他的脸，滚啊！我把顾昭惹毛了，他变本加厉的想要征服我，我去税务局搬砖。他买通我同事当眼线，但凡我跟哪个异性多说了2句闲话，这个异性就会收到警告信，搞得我被同事孤立了。因此裴官来找我汇报工作的时候，我贼开心，开心的边听他说话边看着他笑。裴官觉得毛骨悚然，公主有事吗？我温柔似水，漠视，就是爱听你说话。
后来裴官再也没出现过，听说他在施肥的时候滑了一跤，摔了个狗啃泥，后来又在回家的路上被抢劫暴打成了重伤，好像还有点抑郁了。我唏嘘不已，真是麻绳砖挑细处断，厄运砖找苦命人啊。下一秒，顾昭出现在我面前，莫等我乖哦。他一下把我扛在肩头，撸到了喉腹。说实话，过程很强，很刺激，就是他的肩骨硌着我的胃部，硌得我有点恶心。我恶心的眼眶泛红，水眸闪闪。他把我扔上床，看着我可怜兮兮的样子，眸色深深。丽儿，听说你爱听别的男人说话？我咬住嘴唇，摇摇头。他俯身下来，双手撑在我身侧，逼近我的脸，声音危险。这样不乖哦，你只能对着我笑，只能因我而笑，你的世界里只能有我。今天开始我就把你绑在我身边，让你日日都只能看着我的脸，听我的声音，你说好不好？我看着他的脸，忍了又忍，终于忍不住了。顾昭真的把我绑在了床上。镇南侯府守卫森严，我的暗卫只溜进来2个，打麻将都凑不齐，一桌2人从房梁上倒挂下来。公主躲粪车里，臣等带你杀出重围。我滚犊子！暗卫挂回去。好嘞，走是不能走的，我要继续拖住。顾昭为了给父皇打辅助，我牺牲了太多。顾昭每天在我面前把玩各种道具，什么鞭子、蜡油、红绸的，真不知道。他在边关3年都学了些什么？他捏住我的下巴，把我捏成鸭嘴，说：“你心悦。”本侯说我做鸭嘴状，我心悦。你全家？他有点感动。那倒也不必，我再接再厉地顺他的毛。我人都已经在你身边了，也没想要跑路。我们是青梅竹马的情分，你在我心里的位置自然是跟旁人不一样的。他松开手，我继续输出。我一个娇娇小小的弱女子，只能依附于高高大大的大男人。普天之下没有比你更有权、有钱、有颜还懂风情的男子，我不依附你依附谁啊？他的脸上多了几分暗爽。所以我会乖乖的，我挤出一个甜美的笑容，乖乖做你的心肝小宝贝，听你的话，只爱你一个，只待在你身边，哪都不去。顾昭扶手吻了一下，我摸心，我差点咬碎了后槽牙。他握住我的脖颈，微微用力，你说的最好都是真心的，否则我会让你知道什么叫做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我笑容绿色无公害，最喜欢你了，想做你的猫喵。顾昭的手劲一软，耳根红了，所以你可以不用绑着。我轻轻地说，我不想憋屎憋尿。顾昭被我说服了，他不再绑着我，允许我在侯府内活动，但派了2个人监视我。于是我每天在侯府里健身，晨跑加夜跑，身体必然好。顾昭看见我总像泰迪看线脱鞋，他贴上来，我用指尖抵住他的胸，娇羞低头，急神魔。这种事情当然是新婚之夜才能做，我们可是纯爱。顾昭表示理解，但很难忍。男人嘛，总是很难忍。他隐忍地说，女人，我迟早把你吃了。吃，什么都吃，迟早害了你。父皇和顾爹把我俩的婚期定好了，就定在后天。顾爹斟酌地问，是不是太过仓促了？父皇笑着和煦，不仓促。我女儿急着当妈，给顾氏父子一点震撼，真实。原因当然是父皇急着把我捞出虎口。大婚当日，举国欢庆，锣鼓喧天，鞭炮齐鸣，满堂喜色。父皇拉着顾爹拼酒，五魁首啊，666，喝这么点，养鱼喝。顾爹喝得双颊酡红，顾家在郊外豢养的士兵也都喝得酩酊大醉。然后他们就被包围了，每一个据点都被御林军团围住，因为父皇手里有我某天夜跑偷来的屯兵图。洞房内，顾昭还跟我嘿嘿嘿，他满口酒气，凑上来顾住我的腰身，丽儿，从今夜开始你就是我的女人了。我用手捏住他的下巴，顾昭，你错了，从今夜开始你就是我的狗了。顾昭猛地一按，一怒之下怒了一下，呲着大牙乐道，原来你喜欢这魔丸。汪汪，你个大头菜。我温柔地说，宝宝，再汪一声。顾昭喝醉了，难得的配合，汪啊。我以迅雷不及掩耳盗铃响叮当之势，把软骨散喂进了他嘴里，入口即化，他顿时浑身一软，终于清醒了一点，怒道，女人，你竟敢这么对我，你是在玩火。我贱兮兮地说，哎，我就是玩你，来挠我呀。他目眦欲裂地想坐起来，艰难地仰卧起坐到一半，我一个脑瓜崩给他弹了回去，他气得整个人都熟了。我拍拍手，俩暗卫从房梁上下来，他俩动作娴熟地把顾昭绑在床上。汪啊，各搬一把小凳子，一左一右坐在他脚边。顾昭的声音里终于有了几分崩裂，你们想干嘛？我嘿嘿一笑，男人，我要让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安卫们憋着气脱了顾昭的鞋，然后掏出一根纤长的羽毛，对准顾昭娇嫩的脚底心。顾昭破防了，来人！我清兵何在？你个变态的女人，本侯要杀了你，本侯要把你狠狠。我抱着双臂欣赏他被折磨出眼泪的模样，缓缓说，
从今往后，你只能对着我笑，只能因我而哭，你的世界里只能有我一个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把你绑在我身边，让你日日都只能看着我的脸，听我的声音，享受被我折磨的滋味。你一定会很享受吧，小骚猫。我抱着我流毒父皇，我一定会杀了你。你听我这么说，但我其实压根没兴趣，也没空搭理他。没2天，我就把他扔去吃饭了。听说后来他跟他爹为了半个肉包大打出手。父皇开展了扫黑除恶、拔除腐败等各项行动，肃清朝堂。他很忙，但还是经常抽空来陪我，大概是因为后宫就我这一位公主嫔妃，他又不爱去宫里，都在传父皇不行了。我曾旁敲侧击地问他要不要末世选个秀，父皇深沉道：朕是个不入爱河，只搞事业的明君，你们就偷着乐吧。我打直球，您直说不行了呗。父皇捏碎了手中的琉璃盏，给你一次机会，重新说。我大胆猜测，该不会您的取向在中年发生了流动？父皇，哎，那你对自己的未来有什么规划吗？好，生硬的话题转移。我认真想了想说，我现在就想继续培育农作物，解决我朝的粮食问题，让百姓都能吃上饱饭。父皇沉吟片刻问我，你对从政有兴趣吗？我一怔，父皇想让我继位。父皇，如果你想的话。我说，可我是个女生，我朝从未有过女弟。父皇淡淡地说，可我之前也是个女生吗？我傻住了。窗外流云稀疏，父皇站在廊下，身影瘦削，却稳然坚毅。他望着远山告诉我，他曾经的人生。他的爸妈平庸且俗气，却希望他成龙成凤。他们要他文静秀气，又要他开朗活泼，但他专注学习，别总想恋爱。还要他大学毕业，立刻结婚，要他事业有成，还要他贤惠顾家，要他有主见，还要他会听话。他们用爱捆绑着他，牵引着他，走上大家都觉得成功的人生，但从没有问过他想要什么，想做什么，想爱什么样的人。风吹起他的发丝，他侧手对我笑。但是乖宝父皇说，我希望你自由，我希望你有决定什么时候做什么事的自由，更有不想做什么就不做的自由。我希望你有自己的理想，有保护自己的能力。我希望你像风像鸟，拥有属于自己的青山和云海，而我会是你永远的后盾。那天我哭了，我不清楚原因，但我哭倒在父皇怀里。第2天醒来，我告诉他说，我不想当女帝，我想当农民。他笑起来，摸摸我的头。好，父皇说，不是只有女尊，文里的女主才叫大女主，只要是遵循本心的，活出自我的女性都是大女主。他相信我会成为我朝最厉害的农世家。至于储君的人选，他打算海选，不限男女，不限家世，不限贤能，候选人还需接受他本人长期的考核和历练，方能继承皇位。在父皇的治理下，我招风清气正，海晏河清，百姓安居乐业，人畜兴旺。又1年，大旱颗粒无收，朝廷下发满仓的粮食，由我亲自赈灾，并且传播种植技术。本该是饿殍遍野的灾年，百姓安然无恙。乡野村巷歌颂住我的名字，清史中记载住我的功绩：清平公主，帝独女兼任司农局、正义平常局，钻研农事，丰功崇德，一生未嫁，括护安宠若干全文完。